这个游轮它号称海王号，已征服星辰大海几十年，而今天它却激怒了真正的海神。就当船上的人们欢呼雷动，准备跨年之时，船长却突然发现了极其惊恐的一幕。他急忙转身大喊，船员立即向右打舵。可一切都已经为时已晚。只见海面上莫名出现了一道恐怖滔天大浪，正以极快的速度向海王号袭来。船员见状，立马拉响了警报。正在欢天喜地跨年的人们，在听到警报声后，顿时陷入了惊恐之中。而此时，海上的滔天巨浪已把海王号整个浪的吞噬掉了。船上的人们来不及做任何反应，惯性导致他们瞬间全部身体失衡。随着海王号的倾斜翻沉，船里的人们仿佛来到了人间炼狱一样，死神以各种方式带走了他们。而此时征服星辰大海几十年的海王号，也在此刻彻底翻沉。随着船身瞬间的倒转，灾难无时无刻不在发生。而展露在外半截的海王号也在不断发生爆炸，廊道里的人还来不及反应，便被火焰瞬间吞噬。此刻的海王号2/3已经沉没，大多人已经全被淹死。紧接着，整个海王号陷入了黑暗之中，应急灯也随之亮了起来。只有船底显露在外，彻底沉没也只不过是时间问题。此时大厅里还有很多人幸运地活了下来，而作为退休的市长约翰便是其中一员。另一边的舞厅也是一样，混乱与危机还在持续发生，不是电死就是被砸死。最后仅有2个女人，还有被灯光设备压住的男人杰克活了下来。相比之下，娱乐大厅这里的幸存者更多一些。经理安抚大家不要担心，在船身遇难的那一瞬间，紧急 GPS 定位信息已经发送出去，而这个房间一旦遇到灾难时便会自动封闭，它会作为一个巨大的气泡使船漂浮，所以他们的处境暂时还是安全的，只需要坚持几个小时便会得到救援。这时大卫却看着海王号的基本结构图若有所思起来，随即他立马收集了刀子与照明物品，而他的行为也引起了一个小男孩的注意。大卫把自己的逃生计划告诉了小男孩克里，同时约翰也决定要出去寻找女儿。还有一个建筑工程师也对经理的话没有什么信心。随后众人便决定跟着大卫一起离开这里。可几人想要出去谈何容易？他们先是清理出了一条路，紧接着又撬开了电梯，下面是一眼望不到底的深度，上面更是无路。看着对面封闭的电梯门，服务员表示那是唯一的路。然后几人找来长形桌子，齐心合力搭在了中间。大卫先是走到对面，但他却撬不开电梯的门。紧接着他发现上面的电梯门并未封闭，随即大卫又找来建筑师帮忙，最终才得以顺利地爬了上来。而此时的厨房已经燃起大火，留给众人的时间已然不多。克里被众人第一个送了过来，随后过程比较顺利，仅剩建筑师与服务员还未上来。可就当建筑师刚刚被大卫抓住手时，电梯却在这时瞬间掉了下来，万幸卡在了他们头上。可服务员脚下的铁桌却随着震动掉了下去。惊恐万分的服务员死死抓住了建筑师的腿，可这样一来，上面的人根本拽不动他们2人。眼看他们即将掉落之时，头上的电梯再次摇摇欲坠，提醒了众人。大卫只能让建筑师把服务员甩下去，这样他们2人还有一个能够活下来。没有办法，建筑师只能奋力将服务员踢了下去。就在电梯掉落的一瞬间，建筑师被大卫拉了上来。与此同时，约翰的女儿乔伊并未放弃她的男友，她与另外2名幸存者齐心合力救出了杰克。就当他们准备离开时，及时赶来救女的约翰也见到了乔伊。随后众人们汇合到了一起，而他们的地方正处在船体中间。想要逃到船舱底部螺旋桨处，他们必须还要向上前行。众人通过横在中间的电梯支架，顺利的到了对面。可就当轮到乔伊时，旁边的酒蒙子却不干了，因为他认出了约翰身份，曾经高不可攀的人物，现如今却与他一样遭了难。于是酒蒙子就想高调一下，要求必须由他先过。可睿智的大卫、约翰2人也只是笑笑，他们并未与酒蒙子较劲。可就当他刚刚来到支架中间时，棚顶却突然发生倒塌，只见一个巨大机器瞬间掉落，而酒蒙子瞬间便被砸了下去。紧接着上方又有一股汽油不断流向下方，巨大火焰瞬间向上冲来。大卫可不是坐以待毙之人，他先是急忙找到了消防水带，又紧忙将其固定好后，然后便纵身一跃跳进了火海之中。众人忍不住的惊呼起来，可大卫却并未受伤，他在水里躲过了表层火焰，很快便顺利的游到了对面。随即他又爬到上面系好了水带。就这样，约翰与他女儿也成功来到了对面。与此同时，海王号再次发生爆炸，想要继续漂浮已成幻想。海水也在不断的涌进了海王号，娱乐厅的玻璃瞬间破裂，幸存的人想要再次出去已经晚了。没过几秒，玻璃便全部破碎，海水瞬间涌进房间，淹没了一切。而此时大卫几人的处境也相当危险，前面已成死路，后面海水也在不断涌来。这时约翰发现了一个排风口，最终没有办法，几人只能爬进管道，但管道里也在快速进水，可几人却被堵在了管道口处。眼看几人即将被水淹没时，爱丽丝拿出了自己的十字项链。就在危机关头，约翰拧开螺丝从排风口爬了出来，可几人刚刚出来又被困在了一个舱室里。大卫表示舱里的阀门可能就是他们唯一的出路，但约翰一眼看出那是一个气压阀门，除非这里都淹满水才能打开。但众人听后顿时情绪激动起来，如果按照约翰所说，稍有不慎他们便会全被淹死。就在众人争吵之时，海水也即将要涌进舱里。约翰见状直接关闭了舱门，大卫则直接打开了阀门放出了水。没有办法，众人只能来到阀门处等待水压打开阀门。很快海水即将淹没众人，他们只能吸了最后一口氧气，纷纷潜入水里。可阀门却没有打开，大卫焦急地拍打起来，
就在千钧一发之际，大卫一脚踹开了阀门，众人也随着水流被冲了出来。可就当他们找到出口游出来时，爱丽丝却不幸失去了生命体征。随后众人只能继续上路。杰克再次找到了船体结构，通过分析观察，他知道自己已离船体螺旋桨处并不远了。与此同时，整个船体正在发生剧烈爆炸。紧接着，海王号再次开始倾斜，海水也在这时极快的速度涌向了众人。找孩子的玛雅却不慎被水直接冲走。等海水退去后，众人全部急着逃跑，只有大卫回来找到了玛雅。另一边，约翰几人已经找到了螺旋桨的所在位置。可当建筑师打开阀门时，却因压力原因不幸受伤。而此时的螺旋桨正在转动。约翰找到杰克商量，想要关闭引擎，他们必须得游到楼梯下面的控制室。而此时的杰克、玛雅二人终于找到了被困在通风口里的克里。另一边的约翰决定潜水进入控制室时，杰克认为该由他去才对，想要一口气游个来回，只有他活下来的成功率才是最高的。但乔伊却不同意他这么做。看着女儿对杰克万分不舍，就当杰克安慰乔伊过后，俩人再回头时，约翰已经潜入了水中。乔伊见状顿时崩溃。此时约翰已经游到了控制室内，可就当他刚刚找到开关时，却已经失去氧气吸入了海水。就在最后一刻，约翰凭借自己的意志力按动了开关。等大卫带着玛雅回来时，才知道约翰去做了什么。可当他急忙查看螺旋桨后，却发现并没有停下来。看着出口不断产生吸力，杰克才明白一定是约翰把引擎反转才造成了吸力。这样一来，他们就可以把垃圾扔进螺旋桨里阻止转动。随后，大卫找来一个瓶子奋力扔了进去，但却瞬间导致了爆炸。万幸的是，被他这么操作后，螺旋桨也因损坏不再转动。随后，众人急忙全部爬了上来，大卫几人率先跳进了海里，紧接着他们又奋力游到了救生筏上。就在这时，海王号开始再次倾斜，众人奋力呐喊，拼命地滑动着救生筏。最终，大卫几人还是有惊无险活了下来。而号称海王号的游轮，在征服星辰大海几十年后的今天，带着数千条鲜活的生命也渐渐沉入了海底。最后，在大卫打出了一个急救照明弹后，2台营救的直升飞机才救下了他们。